非常非常脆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做的是炸锅巴，来，用心做好菜，吃出健康来。我这是新焖的米饭啊，咱们在家做，你就拿那剩米饭做就行啊。看看啊，第一个步骤，你要是剩米饭啊，你也要下锅再蒸一下，再溜一下啊，让它热一热，然后呢，你这么捣啊，给它炸成比较细的那种颗粒状才好啊。做出这个成品呢，酥脆，加上鸡蛋，那个脆就不是很脆了，但吃的酥啊，口感是非常不错的。另外呢，咱们这个做法啊有很多，选择这米呢也是各种各样的，有大米锅巴、黄米锅巴啊、紫米锅巴，你用哪种米吧，你就叫哪个名就可以了啊。捣的细一点啊，稍细一点。然后呢，我要再跟你说，我们这个米2/3砸碎的，1/3是整的就可以。好了，一会儿见。看看这样，盐呢最后放，盐和味精啊，加2个鸡蛋。换成筷子，把这个面搅进去，三两面粉，然后呢，给它和成面团，放到案板上，再揉一揉，哎，还可以，啊。叠下形，方的啊，或者长方形都行。有的朋友会说，我炸这玩意儿怎么整的呢？不脆呢？啊，那就是说擀太厚了啊。咱们要薄一点，说薄一点是多厚呢？3毫米厚度，一定要薄啊，能炸透。这样就可以了。这个边儿可以这样去掉，最后呢，再做一下形。这个大小呢，根据咱们个人的喜好就行啊。我这是5公分宽的条，现在是。朋友们，咱看一下啊，我这个切成大条，现在呢，把这个叉子呢蘸一下油啊，这样。扎一下眼儿，扎一下眼儿的目的呢，往出排一排气，省得一炸都鼓溜了啊！哎，这样很快啊。然后开始切，然后呢，把它装到盘里啊，这样。现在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油温啊，最简单的办法是下里来一下，哎，这就行。现在这油温呢，这个程度也就是5成热啊，现在可以下锅看啊，这样。哎，这就都浮起来，小火紧炸，把水分炸出去，然后呢再上一下色，让它达到金黄色，哎，吃的才好。颜色呢稍上来了一点，
啊，刚进入金黄色，但现在不行，还得炸啊，还需要炸一遍。看看声音啊，这都不行，差远了啊。这是最后一锅啊，一共炸了3锅，3锅并一块儿，再炸，把它炸到你拿出来这热的啊，入口吃的脆了，凉了就嘎嘣脆啊。好了，哎呀妈，你看这个火啊，这油温上面冒泡，这就说明还没好啊。下面你看我多大火，就这么大小火啊。我这个片儿是3毫米厚的，略厚啊，要2毫米厚。这个颜色找好了，你听听声音，哎，这都不行，略微往起提火，哎，把这个水分给它排出去，入口才能嘎嘎脆啊。你要看它冒着大油花，比我这油花还大呢，你就给它捞出去了，那就软了。吃取这个现在就已经很脆了，我还要等一等啊，再等上1分钟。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这个颜色现在可以了。听听声音，哎，把油沥净。朋友们，咱看啊，我现在这是味精，这些盐，这些碾碎，看看演出来腕白啊，再演上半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个第一个调叫孜盐味的啊，家里这些就可以啊，1克孜盐，辣椒面拌一下。现在呢，我们把它分出了2份啊，一个是孜盐味的，一个是怪味的。听听声音啊，哎，现在呢，把这个调好这个孜盐味的啊，里头少放了一点白糖，这些白糖啊，少了不好调，一调就剩料了，看剩这么些料啊。不要给太多，这味儿啊，唰就上来了啊！上面沾的那个味儿就足够用了啊。完了，这个碗底儿上啊还剩上点儿，别往上放啊，沾多少算多少。再来个怪味儿，盐和味精。有鲜有辣，有花椒面的味儿啊。这个花椒面呢，就是麻味儿，加上糖，这个就是怪味儿。哎，还是那句话，能上面沾多少料就沾多少料。来，朋友们看看这个颜色，入口的程度哈，非常非常脆。咱们这个锅巴呢，你选择哪一种粮食做都行，小米的、大米的、大黄米啊都可以做这个。然后呢，你喜欢的小料，你到那个超市里都能买到啊，什么这个孜盐味的、烧烤味的，这味那味的，什么都有。你喜欢哪个，买点哪个往里一拌就可以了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节目呢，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有什么需要的话呢，在我最新视频下方留言。谢谢诸位观看。